汽车在保养后，有很多的车主都反映，车辆的动力不如以前了，油耗比保养换机油以前还要高。这种感受是真实的，也是正确的。有2个原因，今天就和大家好好讲一讲喽。第一个呢是机油选择错误，第二一个呢是正常现象。我给大家讲清楚喽。什么是机油选择错误呢？我们看这些机油有 0W20、5W40、5W30，这是机油的粘度，它只是机油的一个指标。要选择正确的机油我们要把机油桶翻过来看。要我来看呢，这一桶 5W30 的机油呢，是美系车，特别是通用系列的车专用的机油。比如说，你看德喜龙1，这就是通用的机油标准。那么 5W30 能够用的车多了，日系车、德系车、美系车，包括我们国产车。但是呢，这里又突出了一个德喜龙1。我们反过来看，满足 OEM 规范级认证，通用的德喜龙跟3、克莱斯勒和福特。那么这些车的 5W30 机油呢，就要换符合它 OEM 标准的。如果是一台德系车或者是一台日韩系车使用了这样的机油呢，可能发动机会有异响，可能就会有油耗高的问题。那么德系车、日系车、韩系车又应该选什么呢？同样是 5W30 的机油，那么我们可以仔细看它的背面。你看它的符合 OEM 标准呢是欧洲标准的 C3， 是吧？这个美国标准的 SP， 但是呢它符合的车辆呢就是宝马的长效机油，还有呢雷诺的长效机油，还有奔驰的机油喽。德系的车辆呢就应该选择这样的机油才是对的。那么日系的又怎么选呢？正面看呢 GF-6A 是吧？那么反过来看呢，它这里呢没有 OEM 的标准，也是 GF-6A。GF-6A 是国际标准，但是呢它更多的适用于我们的中国车、日系车和韩系车。那么其中更值得注意一点的呢， 0W20 的机油如果选不好对你的发动机的伤害是不可逆转的。我再找个 0W20 来吧。那么我们现在又拿了另外一桶 0W20 的机油，我们可以看到上面呢 SP C5、C6 这是欧洲标准，和刚才的 GF-6A 有了巨大的区别。那么我们翻过来看，你看它适用的车是什么呢？奔驰是不是？宝马、雷诺、福特，这里面就没有日韩系车哦，它不是 GF-6A 的标准哦，都是 0W20 的机油，它的粘度一致，但是它的标准和规范配方不一致，就会给你的发动机带来异常的反应，甚至是不可逆的异常磨损，大的缩短发动机的寿命。另外呢，还有一个重点，为什么有那么多的车会烧机油呢？和你的机油选择不正确也有直接的关系。所以呢，选择保养时候的机油粘度对，还要选对标准。最好的办法就是看你的保养手册。第二一点呢，更换了新的机油以后，出现了油耗增高、动力减弱的这种现象是正常的。怎么解释呢？旧的机油在各项性能指标上面呢都有下降。那么我们行内说呢，就是旧机油的粘度会比新机油的粘度要低，也就是油膜变薄，给发动机带来的阻力呢就小。阻力小和阻力大呢，阻力小的肯定省油阻力大的肯定费油。而新机油呢又恢复了全新的阻力和全新的润滑保护效果，也就给发动机带来了更多的阻力，所以油耗高一点是正常的。那么这种现象呢，在我们换了新机油以后，行驶个500公里左右，再来观察它的油耗和动力有没有恢复呢，就能判断机油是用对还是不对喽。这些都是简单的道理，但是给大家讲起来呢，时间比较长。那么你要知道正确的选择机油和一些常见的现象呢，对你遇到的这些奇怪的车辆反应呢，也就释然喽。